我们今天要聊的是一个真正意义上的重磅突发新闻，甚至可以说是改变拉美乃至全球地缘政治格局的历史性时刻。就在当地时间2026年1月3日星期六，全球的目光都聚焦在了委内瑞拉和美国身上，因为美国总统特朗普刚刚证实了一个惊人的消息，美军已经成功对委内瑞拉实施了打击，并且抓获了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及其夫人，目前已经将他们带离了委内瑞拉。这不仅仅是一个简单的军事行动，它意味着一个主权国家的元首被另一个国家的特种部队在本土斩首，是抓捕并强行带走。这在现代国际关系史上都是极其罕见的事件。让我们先来还原一下事发时的具体情况。据央视新闻和环球市场情报的报道，当地时间1月3日稍早时候，委内瑞拉首都加拉加斯突然传出了密集的爆炸声，随后刺耳的防空警报响彻城市上空，整个城市的氛围瞬间陷入了极度的恐慌和混乱之中。目击者称，多起爆炸发生在加拉加斯南部的军事设施附近，而且不仅仅是首都。据报道，委内瑞拉马拉开波的一处军事基地，以及北部拉瓜伊拉州和米兰达州的机场也都传来了爆炸声。这显示出美军此次行动的打击面非常广，不仅仅是针对单一目标的点穴式清除，而是一场协同的广泛攻势。甚至有消息指出，加拉加斯上空可以看到直升机在盘旋，部分地区的电力供应切断，电信服务也中断了。这种断电断网的战术特征非常符合美军进行大规模特种作战前的电子压制手段，目的是切断委内瑞拉指挥系统的通讯。那么究竟是谁执行了这次高风险的任务呢？根据新华社援引美国哥伦比亚广播公司 CBS 的独家披露，这次抓捕马杜罗的任务是由美军最精锐的三角洲特种部队执行的。大家对这个部队应该不陌生，他们就是曾经在2019年执行过突袭并击毙极端组织伊斯兰国最高头目巴格达迪的那支王牌部队。这就解释了为什么特朗普会对这次行动评价如此之高。他在接受《纽约时报》电话采访时专门提到，这次抓捕得益于周密的计划、精锐的部队和优秀的人员，并称赞这是一次精彩的行动。甚至有细节流出，特朗普在宣布这一消息10分钟后接听了《纽约时报》记者的电话。虽然他声音听起来有些疲惫，但这通持续了仅仅50秒的电话确认了行动的真实性。然而事情的另一面是，委内瑞拉国内的局势目前极度不明朗。虽然特朗普声称马杜罗夫妇已经被带离出境，正しい委ねない水重福西、里角各通国家代表時以内、水重政府、目前根本淵道、およびその夫人未在難、並び地要求味方、提供ほか活着的。这一细节非常令人玩味，它暗示了抓捕过程中可能发生了激烈的交火，或者马杜罗目前的状态并不像美方描述的那么安全。罗德里格斯还悲愤地证实，美方的这次行动已经造成了委内瑞拉官员、士兵甚至平民的丧生。委内瑞拉外交部也已经发布公告，严正拒绝并强烈谴责美国政府对委内瑞拉领土和人民实施的极其严重的军事侵略行径。这场突如其来的战争行为不仅在委内瑞拉国内引发了剧烈震动，在美国政坛内部也引发了巨大的宪法危机和政治风暴。就在特朗普宣布行动成功后不久，包括共和党在内的多名美国参议员立即公开质疑此次行动的合法性。在社交媒体 X 上愤怒地发帖称这是非法的战争。他直言，
美国已经成为了世界的霸凌者，并强调我们没有理由对委内瑞拉开战，无论结果如何，我们挑起这场战争都是错误的。这种来自立法者的激烈反对声音非常罕见，尤其是不仅限于民主党。多数的共和党籍前にリーマ在社交媒体上出そう友道在没有宣布アルミ国会実施を力量的上，究竟有什么宪法依据能作为这次行动的正当理由？一民主党前にのスナイバーさらぜ直言不差で，美国在委内瑞拉没有至关重要的国家利益能作为开战理由，这完全是陷入了另一场愚蠢的冒险。可以说，特朗普的这次行动虽然在军事战术上可能取得了所谓的成功，但在美国国内法律和政治层面却捅了一个马蜂窝。面对记者的质问，即在开展所谓的大规模打击前是否寻求了国会授权，特朗普在电话中含糊其辞，表示会讨论这个问题，并让大家关注即将举行的新闻发布会。在国际层面，这场行动的反响也极其强烈。委ねない水重常公国代表神様の鎖国に安理解本月主席削上公国代表アモネヌの奥閣强烈谴责美国发动的是残暴、无理且单方面的武装侵略。美方提出了4项具体要求，包括紧急召开安理会会议讨论美国的侵略行为，强烈谴责美方并要求美军立即停止攻击，还要采取措施让美国政府为其侵略罪行负责。与此同时，作为委内瑞拉的盟友，白俄罗斯也迅速表态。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通过新闻秘书娜塔莉亚·モグサカク公務特最適措置ビクニウチミズシチ的侵略行き道。这表明此次事件很可能会演变成一场涉及多方势力的国际外交危机，甚至引发联合国安理会内部的激烈对抗。那么我们不仅要问为什么是现在，美国为什么要在这个时间节点对委内瑞拉下此狠手，甚至不惜动用特种部队直接抓捕一国元首？有分析认为，美国在这个关键节点采取大规模空中打击和斩首行动，反映的是美国此前对委内瑞拉逐步升级的军事威胁和制裁并没有达到预期效果，美方对此感到不满意。换句话说，之前的手段失效了，所以美国决定通过这种极端的大规模的军事轰炸来强行实现对委内瑞拉颠覆政权的战略目标。更有专家分析指出，美国接下来的动作很有可能会持续对委内瑞拉采取空中或者特种打击，目的是彻底推翻委内瑞拉政府。同时，美军也正在通过这一系列的实战轰炸来测试和研判委内瑞拉目前的防空能力。到底还有多少底牌能够抵御美国未来可能发动的更全面的进攻？目前所有的目光都集中在了美国东部时间3日上午11点，也就是北京时间4日凌晨0点，特朗普将在海湖庄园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特朗普承诺在这次发布会上公布所有的细节，包括马杜罗的具体去向、行动的法律依据以及对委内瑞拉的后续规划。这场发布会将决定事态的下一步走向，究竟是美军全面接管，还是委内瑞拉陷入长期的内战和混乱，亦或是国际社会强力介入，我们都将拭目以待。这个事件不仅仅是关于马杜罗个人的命运，它更是关于国际法原则、国家主权以及大国干涉主义的一次极端案例。无论你持什么立场，这都是2026年开年最不可忽视的黑天鹅事件。我们将持续关注海湖庄园发布会的最新动态，并第一时间为大家带来深度解读。